天佑不测风云，谁也没有想到，才刚刚33岁的柯伟林，竟被爆出患上肺腺癌第4期。前不久，他才刚与周润发合作，事业正值上升期。这个噩耗让原本光明的人生瞬间陷入黑暗。原来柯伟林工作压力大，加上不规律的生活习惯，出现咳嗽症状时并未在意，结果短短2个月就被确诊，如今只能暂别舞台积极治疗。这不禁让人联想到，同样遭遇病魔侵袭的冯提莫。2年前，31岁的冯提莫从网红成功转型为歌手，事业蒸蒸日上时却突然消失。原来他患上了甲状腺癌晚期，手术后嗓音受损严重，说话声音很沙哑，让他一度产生轻生念头。所幸经过坚持不懈的康复训练，最终恢复了嗓音。还有因压力过大导致抑郁症躯体化的赵露思，这些年轻艺人的遭遇令人心疼。没想到明星光鲜亮丽的背后，竟隐藏着如此多的健康隐患。